迈着小短腿四处爬，互相打架争地盘，爬高上树摔屁墩。12月22号在重庆动物园举行庆大熊猫幼崽半岁暨绘画活动颁奖仪式上，四只大熊猫宝宝集体亮相，活泼打闹的他们尽显萌态。记者在现场看到，面对众多游客，四只熊猫宝宝毫不害怕，一亮相就各种不安分的打闹。只见宝宝们在活动场地里撒娇、卖萌、打滚，还不时向游客们展示自己的爬树技巧。玩到开心的时候，他们左右开弓，打成一团，还追着饲养员求抱抱。据了解，这四只大熊猫宝宝是两只大熊猫妈妈同日产下的双胞胎。自熊猫宝宝们出生以来，大熊猫幼崽双双、虫虫、喜喜、庆庆在保育员的精心照料下健康成长。随着逐渐长大，四只熊猫宝宝也表现出各自的性格特点。哥哥双双安静乖巧，弟弟虫虫性格外向活泼，姐姐喜喜胆大调皮，妹妹庆庆贪玩爱疯爱闹。为满足熊猫宝宝们锻炼和玩耍的需求，工作人员和爱心市民还为他们准备了各种丰容玩具。是双双、虫虫、喜喜、庆庆这四宝生长状况良好，体重呢也是达标的。他们现在我们给他准备了幼儿园，一个是之前的时候妈妈在带他也练了一部分这个攀爬啦、活动啦等等这些技能，在幼儿园里他们四个宝宝可以在一起玩耍，给他提供这么一个院子，里面给他做了滑梯，会做了一些台子架子啊，包括一些大熊猫粉丝赠送的玩具，都是安全的、环保的，放到里面给他们玩耍。一个是丰富他们的生活内容，还有呢锻炼他的各种技能。动物园熊猫馆技术主管尹艳强告诉记者，在天气好的时候，他们会安排熊猫妈妈带着宝宝们外出亮相晒晒太阳。天气好的时候，这四宝都会出来，就是在外面活动，增加户外活动的量。当然了，下大雨这种天气等等这种的我们会考虑，还有外面场地特别湿的情况下，我们考虑让他在室内活动，因为一切以他的健康和需要为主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